宝宝上学那么辛苦，要给他多买点好吃的补补。爸爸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不是说上学很辛苦的吗？怎么还能长胖啊？爸爸，我先去上学了。我倒要看看他一天天在干嘛。不愧是我女儿，学习的时候和我一样认真，连偷吃的模样都和我一样的。哟，吃完了还知道学习。2 hours later. 怪不得胖了那么多，都不好好上课，就知道吃。1块钱一串啊！不要争，不要抢。沈子涵，他豪，他追，他们都差翅难飞。报告指挥官，目标已。